Hello， 大家好，我是庞眼睛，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又是大闸蟹。第一期大闸蟹吃完的结论是，无论是哪个地区出产的大闸蟹，它们归根究底还都是大闸蟹，并没有区别。唯一的区别就是一些大闸蟹的知名品牌，他们品控做得非常到位。但通过我近2个月不断的尝试去对比，发现电商平台真的是水太深了，很难买到整体品质都很高的大闸蟹。通俗的来讲，知名品牌的大闸蟹，你相当于保底能抽到 SR， 整体品质很高，蟹膏蟹黄都是非常的饱满，蟹身干净，足斤足两。而普通售价的大闸蟹，你买到就有可能抽到 N， 蟹身较脏不说，还缺斤少两，没有经过多道程序的筛选，所以说成本低，它售价也低。虽然欧洲人买8只普通的大闸蟹也有机会抽到 SSR， 但肯定几率极低。今天我就给大家推荐一个保底 SR 的商家，这家店的老板其实是我粉丝，在我录完第1期大闸蟹视频后就联系到我了，然后问我接不接推广。他们家的蟹是阳澄湖养殖的塘蟹，我们一看到这是他们家其中1张养殖证，据说是经过4道程序的筛选，只卖高品质的大闸蟹。但口说无凭，如果我要是让他给我寄样品，他肯定是挑选质量最好的大闸蟹，所以我非常鸡贼的给拒绝了，然后让楼下的兄弟们直接从他们家偷摸的下单买了不同规格的大闸蟹。没想到的是，他家螃蟹确实牛逼。在这里我必须补充一下，大闸蟹这东西它差1两价格就得翻倍，所以说足斤足两真的是非常的重要。我之前淘宝上买过很多家大闸蟹，基本都是标着4.5两，然后你拿到手去了绳子都不到3.5两，也就是说某宝大部分商家它标注的都是不达标的，而他们家标注的规格基本上全都是足斤足两。因为大家不可能挨家挨户的去品尝对比，然后看看哪家最值，所以说他们家的螃蟹比别人家的螃蟹略贵，导致销量极低。我们一看到啊，这个就是他们家的大闸蟹，这个起码是 SR， 这个 SR， 这个的干净程度可以说 SSR 了，这个也是 SR， 母蟹 SSR， 这个也是 SR， 这个 SSR。然后这是普通商家买的大闸蟹，这个也就是 N， 这个非常白，这个可以说算是中了一个 SSR， 非常的运气好。这只最多是个 R， 这只 N， 然后母蟹这只 R， 这只还算是干净，这个可以算是个 SR， 然后这只非常的脏 N， 这只可以给个 R。好啊，第1轮对比蟹身已经非常的明显了，粉丝他家这个最次也是 SR， 非常的干净。而从普通商家那儿买的，虽然有一只也很干净，可以达到 SSR， 但是其余的都非常的脏，最多可能也就是个 R。其次就是规格，这个是我从他们家买的3.5两的公蟹，带上绳子是3.8两，然后这个是我从某宝买的，它标注4.5两的公蟹。我们放上对比一下 ，3.85两，也就是说比商家描述的要轻1两。虽然我是这么说，但我也没法证明这个就是我买的4.5两的，而这个就是3.5两的。我们直接把它蒸熟了，给大家看个最直观的。接下来将是抽卡环节，先从粉丝他们家这个4只公蟹开始，蟹身非常的白。我靠，可以说是用完美来形容。第1只绝对没得说 SSR， 第2只也是绝对可以达到 SR， 第3只掀开的时候都掉这个盖里了，绝对的 SSR， 第4只也是非常的饱满 SR 没问题。好，接下来就是这个普通的公蟹开盖，蟹腮很黑，对比一下还是有明显的差别的，这边是粉丝的，这边是普通商家的。如果这么不够直观的话，我们直接把它掰开。我去，我们看到这是粉丝他家大闸蟹的蟹膏，这个真的不夸张的说，是我这辈子见过最牛逼的蟹膏了。然后这只就是普通大闸蟹的蟹膏，看着也还行，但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尝尝这个终极大蟹膏什么味儿了。哇，这种粘牙的口感，这个可以说是蟹膏的最终奥义。然后尝尝这个普通大闸蟹的蟹膏，不得不说啊，
口感确实是有差别。既然是对比测评啊，咱们就多试试，尝尝第二支粉丝他家的东西。这支的化膏程度也是相当的不错，吃起来这个膏非常的粘牙。这个第二支如果跟第一支比的话，只能是 SR， 因为这个第一支实在是太牛了。接下来是这个普通大闸蟹的第二支，这个蟹膏说实话也还行，尝尝啊，也可以是个 SR。好啊，接下来是粉丝家的第三支，特别的白净，光从外观就比较有食欲。哇，这个绝对 SSR 不用说了，这真的是可以用肉眼看出来好坏，依然是什么都不占。哇，这个粘到什么程度呢？就有点张不开嘴。啊，这个真的是已经达到了公蟹蟹膏的巅峰了，我觉得已经没法再被超越了。还是蘸点蟹醋吧，因为太粘牙了。好啊，接下来是这个普通的商家卖的第三只大闸蟹。还是那句话啊，没有比较就没有伤害。这个单独看其实还是挺不错的，但是一比较的话，这真的就不用多说了，直接尝一口。这个蟹膏的口感差距确实还是挺大的。好啊，抓紧时间，这个是粉丝大闸蟹4号，直接掰开看看。又是 SSR， 我先不吃，给你们对比看一眼，就非常的明显。这个是普通大闸蟹4号，哎，这只其实也还行，可以达到 SR 的水平。但是你对比一下的话，就看出来了，下面的这个是粉丝的。我们一看到它这个膏，虽然差距不是特别的大，但是这么仔细一对比，还是确实有差距。因为这16只大闸蟹太寒了，为了不上医院，我还是多蘸点我这个姜末蟹醋吧。这个黏黏的口感真的是巅峰了，然后是普通的。说实话，这个普通大闸蟹4号已经能算这个4只中最好的了。也还是不错，可以达到 SR。好啊，因为这么一只对比，时间太长了，咱直接把这个母蟹打开看看。因为据说母蟹这个季节其实差距不是特别大，我就给你们简单的看一眼。哎，蟹黄基本上是差不太多的。这个是粉丝家的母蟹，这个是某宝的母蟹，对比尝尝口感啊。咱们中国大闸蟹真的是太牛逼了。虽然母蟹吃起来没有公蟹那么让人震撼，但真的也是特别的香。这个是普通商家的母蟹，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它们的口感是一样的，但是味道的话，这个普通商家卖的母蟹蟹黄有一点土腥味儿。总之母蟹的话都是非常的香。好啊，这个冒着生命危险测评的差不多了，我这不可能全吃了，全吃了我肯定就得上医院了。所以说这些我就等录完视频拿楼下跟兄弟们一块分享了。最后做总结的话就是，今天这期视频测评对比完之后，可以很明显的用肉眼就看出来，这个普通的大闸蟹和这个精挑细选的大闸蟹还是有挺大的区别的，最主要呈现在它的蟹膏口感上。粉丝他们家这个大闸蟹真的我感觉非常适合买来送礼，或者就是追求完美的小伙伴可以买来自己去品尝。缺点就是它这个比普通的大闸蟹略贵，但其实这也不能说是缺点，因为这边确实成本更高，1分钱1分货，这个真的没得说。我会把粉丝他们家大闸蟹的购买链接放在视频简介，不设什么花里胡哨的优惠券和满减，大家看见的就是最低价。我个人还是觉得这个真的性价比挺高的，毕竟你最次也能抽个 SR。 好啊，这期视频仅供大家参考，下期视频应该会特别的硬核，如果喜欢我的话记得关注哟，下期再见。